接下来就要进入我们抽契约书的环节了。顺便一提啊，在这个换季之前的那个感谢季，每天送一抽那个嘛，我居然说抽到两张 S 卡，然后一周抽到泽本安大，然后另外一个是近藤健介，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他们两个魂都是3500。虽然我想要泽本很久，但是没办法。然后这一次契约书的部分的话，我只有留这个抽得到 S 卡的这个部分哦。那像那些 A 契约书，我就之前都把它抽掉了，因为有需要练嘛。所以今天的话，希望可以抽到10张 S 卡。那我们就先从这个金契约书开始慢慢抽吧。好，这个部分节省时间，我们先跳过好了。有些，到底能不能抽到谁呢？恶木勘太应该是拿去当材料用了。好，我们继续抽金书的部分哦。先把金书把它抽掉。可惜他一次只能抽10个，这个部分就先跳过了。来，大竹筐也是材料。我希望在金书至少也可以抽到，2张会不会太奢求了？不然至少要1张好不好？我记得我应该存蛮多的，拿到金书应该还不少。第一个是也是材料，三天修一材料。顺便讲一下，刚刚没讲到的，就是我想要的球员哦。千网大的部分，我之前抽他 B9TH， 所以我现在暂时不想要。死亡部还算可以想要啦。然后朱瓦拉根啊也还不错，然后三冈太辅也不错，这几个我想要的，剩下的先发就没什么想要的。然后中期的部分加密真心也是可以，因为之前有拿过他49片的，可是49片的话他魂值只有3300，所以魂值是有点低了，希望可以拿到。然后剩下的就没什么特别的，三崎康皇我是个人觉得还算可以啦，可是他有被削弱的部分哦。跟之前我拿的49片版本是有点差别的。那游击手当然就是版本有了一人，其他没有任何的那个，不需要去想其他的到底我想不想要。这样就抽完了。然后左外野手的话，古拉夏鲁是还可以，算他被削弱，然后技能境界是还不错啦，坚阵上也不错。然后剩下的应该就没有了。然后金书的部分原来就只有这样子哦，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少哎，是怎样？应该不是过期吧？应该不太可能会过期啊。哦，选手达到上限了，那就等一下吧。没想到金书居然一张都没抽到，那就只能看这个10%、30%到底能不能抽到了。这怎么可能抽不到呢？今天到目前为止还没抽任何一张 S 卡，有这么倒霉？我们就放着这个动画来看一下，这一定抽不到的吧？都抽不到，这太扯。有啦，这个一定有。顺便跟大家讲一下那个木村文纪火腿的野村佑希哦，这位也是今年可以关注的一位球员，他还算不错啦。今年打得还蛮不错的。来，九居之石，一个哦，哇，这太倒霉了吧！10%的，还有30%的都没中哦，这太扯了啦！一个，先一个，好，
反正我已经非洲习惯了。好，这两个不可能抽不到的啊，100%，不可能，总不可能非洲到连100%都还抽不到啊。那我那边就直接 skip。374，他的 A 卡我都丢掉了。三旗康皇，是叫我练一下的意思吗？考虑考虑。好啦，三张哦，三张，目前为止三张。我原本说十张，可是现在三张。好啊，那先抽这个送的十连吧。这部分是必中一张的、啊，但到底最后会中几张呢？多一张给我好不好？还是运气之前都把它弄掉了？就之前抽那个感谢机的时候就用掉了。抽版本有人其实对我来说蛮重要的，因为我目前是用49片的版本，但是它没有任何突破，它的魂值不到3000。所以如果我抽到版本勇人的话，至少可以加个500上去。我老天爷啊，上期我就丢掉了吗？他的 A 卡我就都丢了啊。这到底是怎样？一张，目前四张。哇，不会是保底七张吧？第一个会中必中啊，所以就直接跳掉了。来，第一个就来了 ，Graciado， 会练啊，会练。虽然他被削弱，但 我应该会练。可是我练得起来吗？我好像没什么他的 A 卡。来，高丽玉人，来 ，Austin， 好，最后一张再来哦。来哦，来哦，来哦 ！Yes， 版本有人，这样子我就不需要去抽自队的啦。让我好好考虑一下自队到底要抽谁哦。啊，在这边刷版本有人，难道去抽田中将大吗？但是我练不起来啊。嗯，好吧，先继续抽好了，这要抽完才能去考虑的。那第二回目我也直接跳过，版本有人抽到了。那这样子到底还有谁好抽的呢？难道我去抽火腿吗？还是要去抽欧力士？来谁呢？哎、欸，中田翔。哦，我搞错了，是13回目，不是第二回目。中田翔，那我倒需要他的 S 卡嘞。好，这边第三回目才真的有 S 保证，那就直接跳过。中将大 A B 卡，收头，收头，谁呢？伏骨浩司，放着好了，我觉得他的数值算还不错。那现在的问题就在于说，我到底自队要抽哪一队呢？我看软银的话没什么必要，欧罗德西武。乐天，我并没有很想要田中将大就是了，虽然他数值还不错啦。然后还是去抽欧力士，欧力士有三杆太辅跟吉田镇上。那巨人不需要的，巨人的我不需要的。羊脸的我比较没有去存他的 A 卡，所以羊脸的没什么用。那去抽欧力士好了，欧力士的话还有三杆太辅跟吉田镇上啦。虽然我也蛮想要像是石川部啦，或者是珠宝海等啊，吉田境界也可以啦。但是我应该还是去选择欧力士比较好。然后乐天虽然田中将大啦，但是，这个部分嘛，抽他我应该短时间内也练不起来，所以最后这个部分的话，我们抽欧力士的支队好了，看一下会抽谁，不然就是果汁机材料了。来哦来哦，今天正上来哦。我们就一样直接跳过，来第二张来了，吉田镇上，哇塞！等一下，我在这边就抽到吉田镇上了，那我最后面会抽到谁啊？
这个部分嘛，倒是没差了。上杠太湖也可以啦，不然在基岩镇上哦，比较杠贵哦，有点难过。我居然是在前面抽到基岩镇上，那虽然说，假如我前面没抽到 S 卡，那最后面的话比较杠贵，代表我失败了嘛，就代表我抽失败了。所以今天到底抽到几张 S 卡呢？让我来想一下，契约书我抽到三张嘛，然后送的十连抽是一张，然后后面的话好像是五张吧，六张、八张，好像八九张的样子吧，我有点忘记了，但是就是这样子。那这边还有一个活跃选手的这个预想哦，这部分的话我还没去想啊，但是就是要去看他们热身赛打的数据怎样再去决定了。然后他给的报酬的话呢，第一名就五百个魂啦、啊，然后有一些小奖励这样子的。但是这个预测其实就真的还蛮难的，选手那么多，你也不确定他到底球技开打会不会突然变得厉害，或者他突然陷入低潮，都不确定啊。然后最后来随便讲一下，就是最近都一直在看中职的比赛啊，主要是看魏全龙，因为我蛮期待，不是期待，就是说蛮想看到到底魏全龙这一支球队在一个刚升入一军，到底可以在一军打怎样的成绩了。然后，不然他们阵中也有很多蛮有趣的球员啊，像是王维忠，虽然他现在是二军，然后有徐若曦啊，徐若曦上次 3.2GC 可以直接红到国外去，他超强的。然后像是还有田泽纯一啊，然后例如还有廖任磊啦，或者是说他们有目前联盟唯一的洋炮赫雷拉，我一直在等赫雷拉他在中职的第一支全垒打。不过最近魏全龙打的是真的还挺烂的，主要是他们这个打击火力是真的起不来哦，而且他们靠的打击火力主要都是他们的一些其实已经算老将，就是有经验的，像是之前在富邦的陈品杰啊，然后洋炮赫雷拉啦，或者是说这个好像就两位比较有那个成绩哦，剩下的年轻的都还打不出来啊，四棒刘基宏。不知道他可以在第四棒维持到什么时候，他目前为止是都还没有什么比较显著的成绩出现。投手部分倒是没什么问题，投手部分倒是真的就表现的还不错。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2021年球季刚开始我们做了几项介绍啊，以及这个抽选手的部分。那尤其是其实我自己之前就已经有想的蛮多的内容想要在这集里面讲出来，但是可能随着就是刚刚讲的随着时间过去，有一些内容我可能忘记讲的，就是可能本来想讲但是现在又都没有讲的部分哦。主要洋将的部分我没有讲啦，那这个部分就是其他没讲到的部分就真的就没办法了，而且我也没想到影片会拍那么长啊。那罗德洋将的话，像是有 Martin 跟 Leardo 应该都会回归啦，这部分的话应该会给罗德提供一个蛮强的这个打击火力啊。那西武的部分有像逆鲁啊、三 G Bug 啊、Galito 之类的都还留着啦，没什么变动。啊，那个乐天的话呢，乐天的话宋家好啦，不是你只是都留着。那 Romero 是回到欧力士去的哦，就。再回到欧里斯，在乐天打不错，打得不错，那就再回去了。那火腿的部分则是包含有王柏龙、Brian Rodriguez、Joe Egan 都是续留，那他们有新签一个洋将，一个内野手的洋将，跟一个好像也叫 Rodriguez 还是他是内野手的一个投手啦。那目前为止是都还没有看到，就是。而且他们今年内野野村佑希应该就会直接缠住三垒了，因为三垒本来去年有 Biaduva， 但是他后来就离开了嘛。而且现在有野村打那么好，所以他应该会留在这个三垒的部分。然后二垒就是渡边亮没问题，游击的话看中岛佐野啦、石井一成啊都可以啊。那一垒的话中年响啊，这没什么问题。那外野王柏荣到底要怎么卡位置，我也不晓得。他 DH。应该 DH 比较有希望，青宫信太郎他开季在二军，所以应该还不会有这么多人刚卡位置吧。不过西川遥辉他今年在热身赛打的还其实不太好，说不定松本刚会接他位置，但是开幕先发应该是不会这样子啊。那欧力士像是有像茂雅、Jones， 然后
这些都今年好像都还打得不错。Romero 这三位在欧力士应该会形成非常强的打击，搭配上今年正上，那他们也有一些比较强力的捕手之类的啊，欧力士说不定今年会起飞哦。然后巨人的话，一样是在去年季末有做一些补强之类的啦，那他们两将像是 Teia Rosa 啦、Biela、逗留者、Vida、Sanchez， 就继续看他到底什么时候才能赢暖赢吧。那阪神今年则是有续留扇子，然后有签陈维英，然后甘凯鲁之类的 Suarez、Edwards。吕彦青是离开阪神的，不知道会不会参加今年季中选秀。啊，中日的话看起来是都一样，尤其因为央联我真的就比较不熟。巴登哈库是来到了这个养乐多，养乐多的话，看今年这个村上中农表现如何。然后山田哲人看起来好像没有被削弱，他去年是打得还蛮烂的，但是他今年好像看起来还是差不多。所幸没有被削弱了。那以上就是今天这一集的内容，真的讲的还蛮多的，但是说不定想讲的有些想讲的其实都忘记没有讲出来。那我们今天这集就上到这边了，如果喜欢这影片的话，按赞订阅并分享出去，另外也可以追踪IG无时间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